我们的教材附了一个中土五行。中土五行突出土生万物而居中央，对四维的统领关系。什么叫四维呢？东南西北土在中，东南西北叫四维。东南西北等于是木火金水。哎呀，把这个图也弄出来了，我们教材好玩了。那这个图，这叫河图。河图的来龙去脉我不介绍，我们只是看懂这个图。这个图分5组数字，那是这样来的。它的东南西北按太极，上南下北左东右西。那么五行也是按太极，上面是五行属火，下面五行属水，左边的2个是属木，右边2个是属金，中间5跟10是属土。那我们如何看懂它？这里是这样的，白点代表阳，单数。你说这个黑点代表阴，一定是双数。你说单数双数代表阴阳怎么来的？别忘了我昨天画的那个阳爻一杠，阴爻2个小短杠。所以在古代文化默认单数属阳，双数属阴。跟着这些白点黑点都是一对一对出现，肯定是一白配一黑。好了，假如我们把它变成数字，那变成数字就是南方7个白点，2个黑点；东方3跟8，三个白点，8个黑点；西边是4跟9，北方是1跟6，中间是5，外围是10，5跟10。这里面有什么数学关系？找到吗？我画的箭头那么明显，找到没有？刚才那个10有点干扰，把10干掉。怎么来的？5加2等于7，5加4等于9，5加1等于6，5加3等于8。变成了河图。那这2个是属于南方的数，这2个属于北方的数，这是东方的数，这是西边的数，等于都是以5为枢纽数，5加1加2加3加4得来的。所以这个5就有了一个枢纽的感觉，土就是五行的枢纽。同时这里还有一个隐藏的数学问题，你看你的这2个数要完整，你要加上土的数，土的数除了成了枢纽数，还是你每一行都有土的东西渗到了里面，土载四行。好，这个统领四维怎么表达？你假如学过《黄帝内经》，你就知道《黄帝内经》配时间有2种配法，一种长下，但是那个不是最正宗，那个是简化版，还有一个复杂版的
配每个季节最后一个月。为什么这样配？你看啊，4个正位我放上去了，其他填充。后面谁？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那这个是配12个月，配12个月，那怎么配月份？你看我们把这个一画，我不是分成了4份吗？分成4份就分别对应春夏秋冬，所以寅月、卯月、辰月这3个月是春天。春天不是已经有个主基调了吗？木。好了，4、5位这是夏天，夏天的主基调就是火。申酉戌是秋天，秋天的主基调金。亥子丑冬天，冬天的主基调是水。好了，到了这里我们没看出有土的痕迹，这个是按纯粹的4季来算。既然土载4行，那么应该说每一行都应该有土元素的出现，所以就变成了每个季节最后一个月分配给了土。那你看啊，春天第1个月寅月，寅卯辰，辰属土。跟着4、5位夏天，最后1个月未属土，这个就是长夏。跟着申酉戌，秋天3个月，最后1个月戌属土。跟着亥子丑，丑属土。你们以后玩中国古代文化玩到12弟子就这样来了啊。亥子属水，今年庚子年，庚属金，子属水。那跟着丑是土，寅卯属木，辰是土，巳午属火，未是土，申酉属金，戌是土，叫做4季土。每一行都含有土的气，所以一般认为土是一个杂气，不纯，或者可以说渗进了其他4行。还有一个精确版，你看看5行是讲平衡的，假如你把4个月给了土，土有4个月，其他的4行只有2个月，那么不平均。怎么平均？哈哈，再精确一点，每个季节最后18天零几个时辰属土，这是《黄帝内经》的精确版。每个季节最后18天零几个时辰属土。那你看看啊，4季乘以4个18，那就是72天。我还有零几个时辰，一乘4，那就73天。73天，那就变成了5种元素了。我乘以5，365。再来一遍啊！18天，你不是4个18吗？那就72天。72天，我刚讲了18天零几个时辰，那零几个时辰乘以4，那就变成73天。那就变成了每一行都是73天。你总共有5行，乘以5，那就365。
所以假如按4计算，每一季大概91天多一点；按5计算，每一季73天多一点点。那这是中土五行。河图的其他用法，因为不是上周易与中医学，所以这里就不花时间展开。那你看啊，比如刚才我们讲的，中医有句话“脾胃为气机升降的枢纽”。假如我把这个数一列出来，你看看它是一个枢纽数，你是不是对那个脾胃为气机升降的枢纽更容易理解？说象跟数是古代认识世界的2种方式，只是我们对象比较容易把握，因为形象、意象、真相，对数的把握没那么容易。但你没发现，这个数根本就可以转成意象，枢转、枢纽。那中土五行2个意思，第一个土控四行，第二个四行有一个递进关系。那么这里就牵扯出一个表达四象。什么叫四象？四象有些中医人有点熟，但也不完全熟。为什么呢？这跟经络命名的一部分一样。好，我们看看原版的从易经出发的四象是怎么回事。你看，首先太极生两仪，这个是阳，这个是阴。发现没有？阴阳只是定性，它没定量。那太阳太阴是什么呢？简单的，太就是多，就是大。说太阳太阴就是阳最多、阴最多的位置。你看，按照太极图，阳最多在这里，说是太阳；阴最多在这里，说叫太阴。跟着少阳，你看少阳在这里，这条横线上，少阳少阴。少阳是阳气有了还不多，但是向多的方向发展。少阴是阴有了还不多，但是向阴多的方向发展。那我们领会到没有？太阳太阴，少阳少阴，实际上是阴阳做了初步的量化。那你再想想呢？太极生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是阴阳的开始量化，那四象生八卦就进一步量化。所以用四象来表达内容，比用单一的阴阳要精确。再进一步，用八卦来表达一个内容，比四象又要精确。那这里就牵涉到一个现象，假如网上有人黑中医，说中医的阴阳学说不科学，基本上中医都会奋起还击。你凭什么说阴阳不科学？你又不懂阴阳。那比如我们昨天讲的24节令图，我们用阴阳来解各种现象，你没有发现解得很溜？你说阴阳不科学，麻烦你用你认为最科学的学科门类给我解释一下24节令怎么来的。假如你不解得，没解得比阴阳学说溜，麻烦你先别评论，弄懂再说。好了，但假如有人批评说中医四象不科学，
我估计有一半的中医会昏。为什么？不知道四象是啥。尽管我们经常用太阳、太阴、少阳、少阴的符号，但是就是不知道这个就是四象。估计敢反驳的不多。再进一步，假如有人说中医的八卦是迷信，我估计会有一部分中医跟风。对，就是迷信。为什么呢？他感觉一跟八卦挂上钩了，就跟那种迷信的东西挂上钩。他没想到四象也好，八卦也好，它只是个符号，任何学科门类都可以借来用。但我刚才的表达是，八卦比四象作为分辨阴阳更升级。那你说迷信，第一个源于你对八卦的不了解，第二个你的逻辑就是粗糙的是科学，越精细的越不科学。所以你看中医界的业内人士对八卦对四象的认识相当比例是这么肤浅的，甚至没认识。所以很可惜，吃了什么亏？没文化。是吧？我们可以领悟了吧？没文化真可怕这句话。而且你这门学科是最依赖文化的，但从业人员只有基本知识，就是很实用的医疗常识，没有相关的文化背景，所以对中医实际上吃不透，也没去到有效深度。你看啊，四象怎么来的？你看了就是春温、夏热、秋凉、冬寒。有没有发现春温夏热秋凉冬寒本身就是一个量化的感觉？你看寒比凉要重，热比温要重，也就是说将一年的气象的转变，假如用4元素来归，那就是春温夏热秋凉冬寒。假如我们加多一个元素，加个湿，那就是5行。所以简化版4象，稍复杂一点的版本5行，还有一个更复杂一点的风寒暑湿燥火6气。其实讲白了，无非是把一年的气象，你是按4分法，还是5分法，还是6分法？用4分法4象，春温夏热秋凉冬寒；用5分法5行。用6分法就6气，风寒暑湿燥火，讲的都是气，自然界的气。那中医构筑理论之中，有没有发现5行是主框架，但是我们有个4象，4象跟5行怎么搭配？你不少了一个元素吗？所以我们人为了玩了一个滋阴。这个元素我们讲到脾再说，那就变成这样了哦。你看啊，我们把5脏放进去啊，心就是太阳。你看原来不是有位置吗？肾是太阴，肝是少阳，肺是少阴，然后脾是至阴。你注意这个字，这个字的意思不是最多。最是太，那么至的意思是什么？道。这个地方在地平线，刚好是从阳入阴，从阴出阳的位置，就是道的意思，不是多的意思。那人为的加多一个元素，就跟5行能搭配，说脾叫至阴。肝叫少阳，那又出一个问题了。很多人说不对呀，肾不是少阴经吗？心不是少阴经吗？麻烦搞清楚，那是经络命名。我现在讲的是脏腑，别忘了《黄帝内经》集体创作，写脏腑的可能是一拨人，写经络的可能是一拨人，所以脏腑命名跟经络命名不一样。
那脏腑这个命名，我觉得带有更大的指导性。它在哪里呢？它告诉你各个脏腑阴阳量的多少。比如心为太阳，我不用问，五脏之中心的阳气最旺。肾为太阴，那就告诉你肾的阴气最旺。阴气最旺意味着什么？阳气最少。所以为什么那么重视肾阳？物以稀为贵啊。还有你肾阳就在下半身，是不是阳气从下而上，温五脏六腑最划算？你把守那么重要的位置，你的量还不多，所以要强调。那肝为少阳，少阳意味着什么呢？阳气有了还不多，但是向多的方向发展。然后这个肺是少阴，往太阴方向发展。说中医的框架不是只有五行，还有四象，更丰富一点，还有八卦。那这样就变成了五行跟四象一起构建了45行的脏象模式。45行的脏象模式是怎么样的？我们讲到下一章脏象再说。